从阵列的角度，这个地方可以看得到，哦，这个方向。那最后你可以按一个预览，哎，看一下对不对？哎，没错，按修改就可以了，然后按接受。这样的话呢，哦，利用阵列就很快可以做出这个楼梯的阶层出来了。好，那同样的方式再一次好了啊，再一次这个地方，好像这个也是一样。我今天如果说要让它延续下去的话呢，当然一样的方式，我用一个阵列。选择矩形阵列，选取物件，选这两个，好，把它框选起来 ，Enter。再来的话呢，哈，这边有几列几栏呢？也是一列嘛，那几栏？八栏哈，因为有八个嘛，对不对哈？那一样的方式就是偏移哈，偏移的话，列偏移特别注意哦，是点下去之后的话呢，选这个端点到这个端点，那。行偏移一样，因为它是斜斜往下啦，所以偏移的方式就是点下去，一样点它再点它，啊，那角度的话呢，哈，从这个地方先点这里，再点这里，啊，那37度按一个确定，有没有？它很快就做出来了，有没有？这样的话呢，哈，其实就可以，比如说你在做那个楼梯的方式的话，一下就可以完成了。啊，当然这个地方阶层只有八阶，如果你这边有100阶的话，我们如果说用原来的方式来画，恐怕要画，画非常非常久，还画不出来。那用这种方式的话呢，一下子就可以完成哈。所以这里的话呢，我想你们试试看这个部分哦。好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